你干嘛啦？我在练舌头，你们知道舌头灵活有多重要吗？舌头练得好，幸福没烦恼。可以改善有哪些重点，你知道吗？有哪些？打呼可以减少，服务对方也服务得好，虽然我没有另外一半。还有拉鸡也可以拉得好，这些都超重要的，所以舌头灵活，你学会了吗？回去记得练哦。